大家好，我是丽雅。22-23赛季女排超级联赛已进入开赛倒计时阶段，参加 B 组常州赛区的七支队伍均已抵达，并拍摄了定妆照，而且第一阶段首周赛程也已公布。江苏女排占尽主场优势，赛程安排友好，对手从弱到强。根据赛程安排，江苏女排的比赛时间都定在了晚上19:30这一黄金时间段，接着对手的实力也是由弱到强，依次对阵云南、广东、河北、福建、河南和上海，最后四轮休日被安排在了赛程的中央，让队伍有了更多的体能恢复空间。本次女排超级联赛和以往单赛区不同，14支队伍被分组2组，在全国6座城市进行分站赛，前八名晋级第二阶段八强赛。从排协公布的分站赛安排来看，江苏拥有两大主场，分别是常州和淮安。就赛程的安排来看，江苏女排把东道主优势发挥得淋漓尽致。江苏女排第一个对手是云南女排，云南女排虽然引进了外援，但并没有到位，且当打之年的雷燕希也没有随队来到常州参赛，全队由前国手刘梦雅领衔。实力方面，江苏战胜全主力的云南应该不成问题。由于是首场比赛，就看江苏女排何时进入比赛状态，千万不要掉以轻心。第二个对手是广东女排，广东女排的边攻实力较强，副攻实力较弱，江苏女排纸面实力占优，要想击败这支队伍，一是要限制住陈佩妍的进攻，二是多从副攻头上打，利用高度优势去战胜对手。第三个对手河北女排的是联赛的常年副班长，即使引进了多名内援，仍然无法和江苏抗衡。经过一天的休战后，江苏女排将迎来第四个对手福建女排。福建的打法和日本女排有些类似，但他们的进攻点并不多，一传到位郑雨欣，一传不到位庄雨山，江苏应该利用发球破坏福建的一传，然后用高拦网去限制福建的调整强攻。河南女排是江苏队的第五个对手，这支队伍打法粗糙，很难和小球细腻且进攻实力强劲的江苏女排相抗衡。收官日，江苏女排会对垒首周实力最强的上海女排，上海女排引进了布里西奥，解决了强攻上的难题，但这支队伍一直以来的副攻问题并没有得到改善。上赛季江苏女排能够虎口拔牙战胜拥有金软景和拉尔森的上海，在原班阵容下大概率也会横扫上海女排。江苏女排首周赛程安排，11月10日19:30，江苏 vs 云南11月11日19:30，江苏 vs 广东11月12日19:30，江苏 vs 河北11月13日，轮空11月14日19:30，江苏 vs 福建11月15日19:30，江苏 vs 河南11月16日19:30，江苏 vs 上海。今天的节目就到这，如果您喜欢我们的节目，